今天谢谢你啊。你看你想吃什么，明天给你带早餐。不用。你知道让我等这么久的后果吗？回去记得把报告写完。这么晚了还在做作业，这好像不像他的风格。写检查呢吧，又传话了，估计写两篇背着吧。你怎么就不怕你妹妹好呢？哎哎哎，没洗没洗。哎，这是你画的。哎，拼图。别老宅在家里，多出去走走。你带老爷下楼了吗？过会儿去。在学校有没有人欺负你啊？没有。外姐，啊，你放心吧，有我在呢，没人敢欺负的。大川啊，小莫可就拜托你照顾了啊。哎呀，放心吧，我是当舅舅的，应该的嘛。那先这样啊，姐先不跟你说了。万婶，不要叫我万婶。王默默，给我100块钱。今天不是给过你生活费了吗？花完了，真不知道我爸是怎么想的，非要让你帮我保管钱。因为我才是长辈。今晚我在这睡啊，没地方让你睡。我睡这儿就行了。这是老爷睡的地。你们以后能不能注意卫生？不是有你吗？妈。昨天是不是找你要钱了？实验报告写完了吗？写完了。是啊。你每次交上来的作业都可以做范本了。那为什么我上次只有70分？我们这学期改革，作业只占70%，还有30%是出勤率。所以，70分是满分。对啊。及格了，终于及格了。周小艺，你傻子！你别怪小艺。他之所以主动要求再做一次实验，是不想连累你。是他主动要求的。听说他昨天弄得很晚才回去。哎，你那实验报告怎么弄来的？自己写的。哎呀，你跟我就说实话嘛，是不是抄抄关抄的？嗯。聪明的小孩不管学到多晚，第二天都会跟人说我昨天8点就睡了。但其实笨蛋也挺怕人家知道他在努力的。每一次尝试都会有声音嘲笑说自不量力，于是上进心这种东西就变得难以启齿。笨蛋也有笨蛋的生存之道，假装不在乎就好了。被发现啦！
那种东西我怎么可能会做呢？你看吧，我猜对了，还是我最了解。签字。组长不应该是你签吗？实验是你做的，原理和步骤都是你回去写的，当然是你签了。我当你组长。签字。哎，严墨，你别和他一组了，他那都是抄的，你和他一组会连累你的。你要不和我一组吧？我是年级十二呢。他是谁啊？他叫于淼淼，是我们班同学。写的不错。有些偏见会随着了解而改变，有些不会。我们误解别人，也被别人误解。看起来很凶的家伙，却有一颗好心肠。快到了，快到了，马上。聪明的人，其实背后都在努力。看起来冷漠的人，也有温暖的一面。实际上，最笨的人也想过努力。眼睛看到的都不是真相，真相是需要时间去证明的。那时候我父母经常不在家，一直都是他陪着我。老公还没睡觉呀？我闺蜜失恋了，我一下班我就立刻跑去酒吧陪她喝酒了。她说她跟她男朋友三年，但还是分手了。她觉得那种从始至终的那种爱情叫天上掉馅饼，
像我运气这么差的人，我觉得这辈子最幸运的事情就是碰到老公你。你能这么想，我很感动。但不要以为这样我就可以原谅你，凌晨两点才回家。把这个喝了再睡。陈校长，这肯定是个误会。我们班的学生偷学校的公章也没用啊。我专程去调的监控，就是他们三个偷的。偷公章那次，有领导来我们学校评估，校长说环境卫生评估的重点，然后就留下我们打扫卫生。对，而且专留我们这种成绩差的，就是区别对待。我们当然很生气，当然想给他颜色看看。结果就闯祸了呗。还有我，你们几个啊，平时净给学校走后腿，今天呢，给你们一个将功补过的机会，知道吗？校长，您定制的假牙，这怎么你送来的？是这样的，这开诊所的那号人啊，正好是我们家亲戚，所以我顺便就给带回来了。我看了，完美无缺。您要是戴上了，那一定是无比闪亮。看什么看？我说你们这几个捣蛋孩子，好好干，别偷懒，知道不？啊，校长，那我先走了。慢走啊。小装假牙呢，这不行啊！不是，你怎么这么怂啊？这叫官逼民反，民不得不反。我在家都没这么干过活。就是，你怕什么呀？刘飞他穿挺全能的。那，你准备怎么办？我的计划是这样的啊，留下一个望风，剩下一个跟我一块出动。但是跟我一块出动的这个人吧，必须得跟我一样，勇气与智慧并存。我风。不是你俩，那这样吧，我发起一个公平的竞赛，你们谁猜对了谁跟我去。你们猜我的左脚有几根脚趾头？五根。到你了。哥，你猜对了，你跟我走。哎，你好，我是邮政特快专递啊，麻烦出门取一下快件，好吧？哎，好好好。
共章。程校长，就念在他们是初犯，再给一次机会。初犯？还想再偷一次啊？都还给您了，您还想怎么着啊？你很得意是吧？你们三个全部开除。不要！我们真的其实只是想偷您的假牙。对对对，因为您的假牙太好看了，瞬间击中了我的灵魂。我们想给高老师配一个一模一样的。这，对，我牙不太好，谢谢你们啊！胡闹，简直是胡闹，偷窃，还撒谎。严墨，你干嘛来了？校长好，我是费大川的家长。我听说他闯祸了。没大没小，我是你舅舅。我爸是他舅老爷，我妈是他爸的外甥女。我外公是他的。这都是什么是什么呢？这是。我不管你们谁是谁，我就问你们现在怎么办？能怎么办？能怎么办？就算我们真的偷了您的公章了，那也是您给毙的，是您把我们分成了三六九等。我们是学生，又不是奴隶，为了真理和自由，我们甘愿抛头颅洒热血，但是就是不能接受被开除。好，好啊，好，说得好。啊，您不就是嫌弃我们成绩差吗？是吧？那咱们打个赌，期中考试我们要是进步了，咱们新账旧账一笔勾销，怎么样？好，你给我站起来！就按你说的，期末考试你能考进前一百名，这笔账咱们就一笔勾销。你要进不去呢？啊，你要考不进，请你们家长考虑考虑，看有没有学校愿意收偷公章的学生。没问题啊。校长对不起啊，我马上回去写检查。校长对不起，你别听费大春瞎说，他刚才太激动了。考进前一百名有什么难的？闭嘴。没问题。我们年级有十二个班，每个班不低于六十人。那又怎么样？总共有多少？739人。没问题，校长。多少？739。程校长，您看，站在您前面的这三个人呐，要是考进前一百，那是绝对不可能的。真要是按这个标准，显得您故意为难学生。不如再给他们一次机会，如果这次月考能提高一百名，这件事儿就既往不咎。您看呢？喝茶，喝茶，喝茶，躺。哎，来来来，学长学长，最近天太热，容易上火。不好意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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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校长您退退退。好，知道了，放心吧。嗯。我跟我妈说了，她说给我请个高年级的家教。考不上就转去私立学校了，那我还不是完蛋了？你不是有现成的赵观潮吗？找他？你试试，
我情愿开除，我也不愿意被他侮辱啊。对了，你不是还有个外甥吗？亲外甥呢？是哦，你真聪明，我怎么没想到呢？我们家默默从小啊就是个乐于助人的人。完蛋。我有主意了。早。老爷在我手里了，你看着办吧。所以呢？帮我们补习，我们只能靠你了。对啊。不行。不会占用你太多时间的。出去。我今天晚上就炖了他，锅我都准备好了。你到底答应不答应？不答应。风太大，我没听清。不用听清，动手吧。你真不管他了？管。你们炖了他，我就炖了你们两个。这洗手间啊，实在不行就把他放了吧。乔伊，你。自己闯的祸自己解决吧，你对不起吓到你了，放了吧。补课安排的双休日，你们的活动范围只有客厅，不准迟到，不准早退，没经过我的允许不准说话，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脱鞋。高一年级有739人，上次月考赵乔伊排名739，费大川714，目标很容易，保守估计你们平均分在56分就可以过关。距离下一次月考还有21天，我给你们俩制定了计划，你们必须严格按计划执行复习，没有任何借口。妈，你考不考呀？都背了一天了，烦不烦？六国破灭。非兵不利，战不善，必在路。必在路勤，路勤而立。我路勤而立。破。破灭之道也。或曰六国互丧。I think he'll be a reporter.I live in Shanghai. Hey, 来了，宋文峰也太慢了。你是我的补课老师吗？老师喝水。老师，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呀？有吗？请一个年级前三来补课，是你吗？我同桌得阑尾炎做手术，我替他代课。那什么，我叫大熊。我叫郝武一。知道，这温超同班同学嘛。哼。那个，其实我也不知道怎么补课啊，我学习成绩挺差。
那你同桌还找你代课？这不是欠钱吗？就当抵债了。这样都行啊？怎么着，这课上不上了？你原本打算去干嘛？酒吧呀。言情小说套路之一，男女主第一次见面一定会不欢而散，但命运会让他们再次相遇。如果一个男人跟你吵过架，又出现在你面前，他一定是你的男主角。第一次来吧？没有，我经常来。服务员，来杯橙汁儿。哎，今天啊，他们店庆，来的所有人啊，都得抽张扑克牌，抽着相同的扑克牌啊，在上面做游戏。来抽一张吧。你抽的什么呀？秘密。言情小说套路之二。男女主有各种方式可以接吻，从墙上摔下来接吻，撞倒接吻，梦游接吻，哼，这种方式我太熟了。老板，机器我都弄好了，系统已经装好了，肯定不会再卡。哟，扣快呀你。还行吧。来，给。多了吧？下回还找你啊。好的。抽一张，我们今儿有游戏，给。小雪，你朋友？嗯。第一次来酒吧会玩骰子吗？不会。不会没关系，来，哥哥教你。那个服务员，十扎啤酒。我不会喝酒。不会喝酒？不行，你朋友不给面儿，来酒吧不喝酒。我又不认识你，你长得又不帅。我干嘛要理你？臭丫头，你不会说人话是吧？哎哎朋友，不好意思啊，这是我朋友，我这就送他回家。赵观潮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赵观潮是吧？高一三班的。我们认识吗？你不认识我，我认识你。你欺负我妹妹这事儿，我还没给你算账呢。兄弟们，给我上！没看见那么多人，抓住了您替我挨两拳。赵观潮，你拿我当沙袋了？你跑来酒吧干嘛？被校长逼得放弃人生了？我和我家教一起来的。还落下一个人呢？就是追你的那个。就那货，他能教你什么？喝酒还是摇骰子？你管我！你把我家教弄丢了，你赔我一个。好啊。你怎么突然这么好？你付他多少钱？我要双倍。赵观潮，你有没有搞错啊？我跟你是同班同学，我还是你妹妹乔姨最好的朋友。就因为你和乔姨情比金坚，金就是人民币的意思。赵观潮，你和乔姨到底是不是亲兄妹啊？忘了告诉你，乔姨是捡来的。你不准说乔姨。我好饿呀。那我给你们做吃的吧，谢谢叶墨给我们补课。不行。为什么？我家不能有油烟味。不喜欢油烟味，讨厌喝可乐，还讨厌人家来他家，他是全世界最难相处的人吧？谢
现在知道我心里有多苦了吧？他生气了。他不会给范丽下毒吧？我可是他亲舅舅。我从小就很难相处，这我知道。可谁规定每个人都要好相处啊？只有三明治。我只吃三明治，就吃吧。为什么？方便省时，没有油烟。学校我只看过他穿那一件衣服，他不是只有一件衣服，他同样的款式有20件。那他爸妈呢？他爸爸是邮轮船长，他妈是八六五团团长，常年在国外。小的时候老哭，后来倒是不哭了，心情一不好就把自己关在房间里边拼拼图。这么可怜啊！是啊，你说我这当舅舅的心不心疼？我觉得挺好，只要你们少来烦我。对了，乔叶，听说咱们附近啊，现在有专门跟踪女生的变态，一会儿我送你啊。可你还有两张卷子没有写。啊，那行，那让默默送你吧。不用了，我们家挺近的，穿过隔壁小区后门就是。高老师，您找我？对，我听说你在辅导赵乔一和费大川。是，你量力而为，千万不要影响自己的学习进度。赵乔一基础不弱，就是有点偏科。关系不错。我就事论事。写的什么鬼？你是真的笨吗？我都写这么详细了，你还看不懂？答题步骤需要5步，你从第一步直接跳到最后一步，谁能看懂啊？你只付了200，你要是付500的话，我把剩下3步都给你补齐了。赵观潮，行，那我给你换个思路再解一遍。算我自己写。只给你10分钟，我要回家了。20分钟。加钱，算你狠。在干嘛呢？我们俩在打赌呢，错一题就给对方脸上画一笔。哪道题错了？这题。去把脸洗了。吃完了再看。好，那我们继续下一章的题目。谁害的 hop 的 to live it out of program because it would put on the star。
化学反应速率是用来衡量化学反应进行快慢程度的，反应物浓度的减少和生成物浓度的增加来表示。睡太晚了，讲哪儿了？今天就到这儿吧。那我先回去了。现在有专门跟踪女生的变态，一会儿我送你啊。都走了，你说刚那个人会不会只是碰巧跟我一路啊？不知道。哦，对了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溜过。你怎么溜啊？老爷有肾结石。狗也会得肾结石吗？狗和人一样，按照人类的年纪，他现在应该已经79岁了，所以叫老爷是吧？不是，是因为他性格像我老爷。你平时一个人住吗？嗯。那有朋友吗？老爷算吗？其实交朋友挺简单的，就是一起上学，一起放学，一起回家，买零食的时候记得给朋友带一个，记得朋友的生日，买吃的，买饮料，都记得给朋友带一份。真麻烦。还有就是从来都不觉得朋友麻烦。这条是你刚加的？没有啊，一直都有。不信你可以问郝姨。我到家了，一墨，我们一起回家了，算朋友了吗？
早。早。大川呢？他今天家里有事。啊。是负三，你忘了开平方根。还有别的吗？没了。我是不是有进步啊？你已经是最后一名了，还有退步的空间吗？那明天的考试是不是应该就没问题了？所有会出的题型都做过了。都没押对呢。那只能怪你自己命不好。再把这套卷子做了吧。明天就要考试了，你带我来网吧玩游戏。考前要放松身心，消除紧张，这属于心理学的范畴，深着呢。学习还要帮我们两个补课，还以为你不会累呢。他会杀了我的。把那个螺丝刀拿过来，我要一字刀。你不是说带我来玩游戏的吗？重点是调节身心，不要纠结这些过程。调节身心就是来给你当小工吗？我押的那些题你都做熟了没？当然。那不就行了？你看，专业层面我这种大神级人物押的题你都会做，心理层面我又对你进行了润物细无声的疏导，你还担心什么？万一你押错了呢？不可能。我去问乔一，严墨肯定押了题。没必要，我押的才是标准答案。严墨是年级第一，你才第二好吗？那是我懒得认真，我要是认真起来，分分钟把它拿下。那你拿呀。白痴。我回家了，这段时间辛苦你了，谢谢，有个礼物送给你。还有五分钟就考试了，不是这毫无一人呢。哎呀，这儿呢，你们数学有把握吗？没有啊，但是我有护身符。考试之神呐，请保佑我逢考必过吧！伟大的考试之神呐，请保佑我逢考必过吧！伟大的考试之神呐，伟大的考试之神呐，请保佑我逢考必过吧！他的考试之神啊，请保佑我逢考必过吧。
是研墨出过的题。哎呀，同学，怎么这么早就要交卷子了？题不难。哎，等一下，同学，加一块钱可以换购可乐、七喜、美年达。不需要了。研墨，倒数第二题 ，M 的取值范围是大于等于负二，小于等于三。对。最后一题是二。对。你不是不喝可乐吗？附带的赠品。那我喝了。幼稚。